刚在27页这边谈到，就是念功德啊，六念法。六念法门其实，我们这样问，他怎么后来部派佛教怎么看他？怎么看这六念法？或者说，他把它当成就修行来讲，把它放在哪一个位置？在这个不知道哪个论点忘了啊，有的论点他把六念法门当成什么？当成是七觉支里面的喜觉支。你看我们不是有七觉支，关于定的部分不是有喜觉支、清安觉支，还有定觉支，对不对？你看它就是让你怎样生喜的，就是你念佛的功德哦，念这个六个功德，可以让你内心有很踏实的哦生欢喜，好，所以他把它当成这个喜觉支啊来作为修行的一部分。好，那这个是有谈到的啊。那其他南传也有把六念法门当成是，可能也是跟修定有关系的，啊，这个都有。好，所以也就是说，佛陀，另外刚刚有位同学问到说，这个六念法门它可能是不是后来部派才有的？啊，如果以导师的看法，可能是佛陀在晚年的时候所开出的法门。那因为几乎每一个部派都有谈到这六念，所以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应该是在佛陀时代就已经有。那我们也有谈到说，从四法门到六法门，它多了念舍跟念天嘛，这就已经跟一般世俗的这种修福德已经很接近。这边有谈到了好 ，OK， 好，在下面的消文说，六随念所念的净念佛法是用三宝功德，戒跟舍是自己的功德，天是当来的果报，自己当来的果报。那境界念的境界不一样但是它所升起的什么呢？喜悦安乐定这个安就是清安嘛从喜悦安乐定得预流如果导入会观的话所以六念是一样的。好，那这个杂案跟政治不一样。好，法印主任说喜觉支，有没有？就是这边是法印主任，他把六念法门当成是修喜觉支来用好，那清净道论六念属于定学 ，OK。好，第二个通俗普及，容易适应低级的趣味变得这个俗化神化。好，那刚刚有谈到说重病的时候六念，对不对？别离的时候、恐怖的时候都念这个三宝功德。好，那这样的话很容易引起他力的感觉。还有在通俗弘化有新的情况这个新的情况就是佛入涅槃的。好，所以很容易引起他力的感觉那另外这边说又有新的问题，就有新的解说，会影响修行者。好，随念的内容也会有些不同。好，所以随念的内容有些不同，就是演化已经会有开始演化的情形。好，接下来这一段他说，适应现行的法门容易怎样普及，但是容易适应低级趣味，有世俗化跟神化的情形这是应该反省的。那这一部分应该就是第二节谈到的。我们看一下第二节第二节在37页，你看它的标题是什么？通俗化跟神化。好，通俗化跟神化。所以也就是说，六念法门到后来有慢慢的这样的倾向，通俗化跟神化的倾向。好，那我们再回到27页好，这边说随念内容演化佛教的发展有重要的作用。好，接下来要加以叙述
好，就是对6念的演化个别来看。那这6念我们先大概看一下它的分量哈，6个嘛哈，6个念佛，可以看一下念佛从27、28到29、30到31，分量很多，对不对？念佛就是老师叙述的分量很多。念法哈，念法大概1页的分量，对不对？好，念声呢？念声从32页下面到33页上面，半页而已。念戒也大概半页多一点哈。念诗也大概半页，对不对？念天，哇，念天又很多，对不对？念天1页2页，大概2页哈。好，所以你看这6念似乎怎样？念佛跟念天说的比较多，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结论，好不好？好，我们先读结论。你看结论哈，结论它第一项是什么？结论第一个括号是念佛，好，念佛。好，那我们看36页的最后面一行，念佛法门特别发达，它不是其他可及的，有没有？好，37页上面括号2，念天，好，念天一样，最后念天这2行话的最后一句话也是非常发达。好，那发达念佛跟念天发达就怎样？念天跟念佛合化了，合流。所以从结论再回去看本文，你会发现哦，原来那个本文跟结论是有关系的。本文念佛跟念天内容都谈很多，就是特别的发达啊。所以这2项在这个6念，在6个里面的这2个特别发达，而这2个甚至有怎样合流的倾向啊。有时候读导师的书，我们常常会这样。中间看不懂他在讲什么，先找前面看一看，前面没有再看后面看看。有时候后面看完之后才知道，那他前面在谈什么啊？有些人应该有这个经验。好，那不管怎么样，这个老师的组织其实是很用心的而且有他的这个编排的方式。好，我们再回到念佛的部分，请看27页。好，27页这边谈到念佛，那佛是佛法是正法中心，法是圣道依圣道觉正。好，法是本来如此。好，那佛是体悟，是体悟正法，依法而住。好，那这边佛如此那也。随佛修学者也是依法而行佛是依法而住，然后修学者也是依法而行。好，那这样佛法是依法不依人。好，这边有个用意，就是应该跟下面那一句那个问题有关系的好，所以下面这句话依法不依人，他说完之后他说什么？佛跟随佛修学是怎样？先觉后觉。就是老师跟弟子的老师跟弟子。好，所以早期的关系似乎比较密切，对不对？老师教学生，然后学生照着老师教的，学生以后也变老师。好，接下来的问题了那现在我们以前的人称为佛弟子我们现在也称为佛弟子了。可是我请问各位，我们现在的佛弟子在大家的心目中，你会觉得释迦佛只是我们的老师而已吗？会不会？你会不会觉得，很像佛跟我也没有差那么远嘛？老师跟学生不会差太远吧？差很远。其实这个问题就是要引开下面要讨论的。所以不叫老师，叫导师。他这边就是说早期了
早期佛跟弟子的关系，你看佛是依法而行哦，那教弟子，弟子也依法，佛依法而住，弟子也依法而行。所以只要都是照那个法来行的话，老师跟学生差别在哪里？前跟后而已，对不对？可是我们现在我们自己问一下，你对于释迦佛的这种感受，你会只是觉得是老师跟弟子的关系而已吗？觉得是的，请举手。糟糕了。所以其实这就表示一个状况出来：早期的佛跟佛弟子怎样，距离没有那么远；到后来，佛跟佛弟子距离变得好远啊！各位真的要加油啊！因为我在另外一个地方问这个问题啊，举手了不少。表示什么？表示他们你问的口气不太一样，口气不太一样。表示他们觉得他们可以成佛了。口气不一样啊，也有可能。当然啊，后来因为才发现原来可能那边是仁俊长老的道场啊，仁俊长老是大圣的倡导者，而且是一直是强调菩萨道的，所以这个受他感召的人也比较多了啊。好，那不管怎么样 ，OK， 大家遍行一切哈，先从根基下手也是 OK 的了哈。好，那接下来要从这个问题哈，老师就从这个问题去引发。那佛跟弟子的关系越来越疏远。好，就是佛哈越来越高。好，我们来看第一个部分，就是佛在生中到佛在生中到佛在生外。好，这有前后的这种不同观念啊。好，那第一个是佛在生中。好，佛教弟子有7众弟子，世尊被称为大师、导师、天人师。好，佛弟子依法而行啊。好，那这边我们看28页最上面。好，如来他不说怎样，他不说他摄受大众。好，不说我持我摄于众啊。好，岂当于众有教令乎？好，他对大众没有这个摄持嘛？你摄持他就是有这个摄导，有命令。阿难，当自归于法，勿他归依。你看佛陀他就没有这个，他是这个领袖，是主导者。在佛陀时代对，佛陀时代是没有这个问题。好，那这边进一步谈到说，自归法归。好，所以从这句话来看的话，是依法摄生的依法摄生，不以统摄者自居。好，所以佛入涅槃，比丘不应该有失去领导者因为佛陀他也不认为自己是领导者，他只要依自己的精进，依法而行所以自归就是依自己的精进法归就是依法而行。好，除了这个之外这个经文的内容叙述之外，在律典里面老师其实用了很多的律典，他律真的也是下了蛮大的功夫从律里面去掘发一些这个佛教当时的状况，后面也会看得到这边你看进一步律典里面它有不同的说法。早期佛跟比丘僧一起布萨就是初一15有这个僧团的布萨。那佛的姨母要用衣服新衣来施佛，佛怎么说呢？施比丘众，施比丘众，你便供养我，以供养大众。好，你给比丘众就等于供养佛了。好，所以这个说法是佛他在怎样，在大众里面，在僧团里面。好，那五分律也有谈到同样情形但以施生，我在生中，这个更明显，对不对？那赤铜戒律呢？赤铜戒律有居士要布施这个土地以竹林
师佛为上首的比丘僧。这个就佛是比丘僧的领导，上首，已经有点不一样了还是在僧团，但是僧团是最上首的。四分律呢，今此足缘师佛及四方僧就分开了，对不对？所以从律典里面可以发现，佛跟弟子距离慢慢拉开了好，那这边下面他谈到说师僧、师佛从师僧到师佛为上首，到师佛及师比丘僧，这个佛跟僧伽的关系已经慢慢不一样了。所以早期是佛在僧中的佛在僧中的学派。那晚年这边看晚年有依法摄僧了那制定戒律，成为组织化的僧伽，一律而行。半月布萨说这个威德波罗提木叉，比丘就不再参与了。那这个部分其实律典它也是有演化的就从布萨来讲早期的布萨，各位可能对这部分比较不清楚。僧团的布萨是怎么样的？僧团的布萨就是出家众结界，在特定的地方，然后大家怎么样，就找一个人上来诵戒，也有诵比丘戒，也有诵菩萨戒，就诵戒，那大家在下面听。这就是诵戒那可是诵戒就是有好多戒条。那我们现在问，早期佛陀布萨是怎么布萨？早期有那么多戒条，因为戒条是后来慢慢增多的。早期的布萨其实都是怎样？比较着重于这个启发的，或者就是道德的启发的，道德的策立。早期主要着重在道德的策立，所以早期他们的布萨只有简单几个寄颂而已。譬如什么寄颂呢？他寄颂就这样：善护于口业，自净其志意，身莫作诸恶，此三业道尽，能得如是行，是大仙人道。这样就是布萨。所以早期重于道德的策立，晚期变重于怎样？比较法律上、强制上的这些律条。那这边说到威德波罗提木叉，就是诵那么多的戒条。这时候世尊就不再参与大众第二点这边说，佛弟子，那有证悟的佛弟子他对佛功德伟大，特别崇仰。那感觉到佛的慈悲，而且这种感觉也会觉得佛是超越一般出家圣弟子。那佛本来称阿罗汉，圣弟子也被称为如来那后来佛不再只是正觉，而是无上正等正觉。所以从律来看，也有这种情形就是刚刚不再参与诵戒了对佛的称号也无上正等正觉。下面有说三宝顶立，就是三宝别体，应该是在什么世尊晚年的时候。所以三宝别体在世尊晚年，那四菩提心六念法门应该也是依于这样的成立比较后来的部派，大概是主张佛在身外，三宝别体。所以生物跟佛物严格的区别。一般你如果去戒律比较重视的戒律的道场你要拿钱布施你要供养，他会问你说，请问你是要供养佛宝，还是要供养法宝，还是供养僧宝？他会问你因为他们分得很清楚。如果是供养佛的另外开一本账簿，这个不能随便动的，只有在装修佛像、买这个香墨等等要供养佛的，这才可以用这笔钱。他们分得好清楚，戒律的道场。所以这个三宝别体，
对这些律师们，他们也把它严格在法师的立场，我们要怎么供养？比如说供养道场啊，还是供养师傅？比如说这个道场有十几个师傅，你是不是每个都供养呢？还是就是供养道场就好？所以通常我们会这样，供养常住，就全部包了。意思就是说，你常住需要什么，他就去，他需要装修佛像，他就拿去。在我们佛学印象也会，通常我们会特别跟他讲说，如果你没有特别要求我们就把你这一笔钱当成供养常住。如果有些人是他一定要特别，有些人钱你一定要是佛像，不是佛像我不要布施，有些人会这样是住持，要住持，而且住持一定要刻名，一般会有这样的一个。那以我们这种就是所谓的对佛学有点基础的话，我们供养的这个心态跟什么是供养常住就好。对，应该供养常住就可以。好，那三宝别体就慢慢有这样的情形，就是佛跟僧伽的这个差距就慢慢变大。好，那佛在僧中，佛在僧外，这个其实是先后的阶段。好，那刚刚有一个地方，也许我顺便点出了让大家注意一下，在28页的上面第5行，第5行你看这边世尊起初有没有？起初好，接下来在括号这个标，他说到世尊晚年有没有？好，接下来在下半段这边阿拉伯数字2的这个标。世尊涅槃，有没有？所以你看导师在叙述他在叙述其实也有按照那个时间的设定。好，那涅槃，佛弟子内心怀念对佛意念存在内心。那意念佛，它就会有不同方向的表现。第一个方向的表现，它会表现在事相上面。事相对佛的遗体、遗迹还有遗物的崇敬。那遗体就是舍利的。那佛舍利有一个故事是8王平分每一个国王都要抢佛的舍利，建塔供养。好，这个塔它的意义跟中国的坟是相近的，但是它通常会建在哪里呢？建在比较高险处。他们建那个塔建塔通常会建在早期会建在那个十字路口，就是人容易经过的地方。早期那你看后来有些塔的旁边会立了一根什么石柱，就是为了要让人家知道这个地方所以你看早期的用意就是要让人家看得到就是高险处。好，那这个佛涅槃以后，见佛的舍利跟见佛一样。好，那下面有说到西元3世纪，这个阿育王将佛的舍利分布到各方，建塔供养。好，舍利塔是代表佛，那代表佛的舍利塔跟传颂就是僧伽传颂的法，还有僧伽，就是佛跟僧众，还有僧众传颂，就是传颂的法，合为三宝。好，这个就是具体形象，就是三宝的具体形象。好，那舍利塔建筑越来越大越多也越大，而且受到尊敬。好，接下来最后一行好，对舍利塔的供养，崇敬供养，因为信施而有福德。那这样的这一部分还不像神教那个样子，因为神教是受到神的这个庇护好，那我们看小比波的经他怎么说？好，他这样说他说佛舍利
好，就是供养佛舍利。为什么要这么样的供养它啊？因为诸佛舍利，它从般若波罗蜜生。好，那也是一切智这个萨婆多就是一切智，一切智的所依止故的供养。好，就是佛舍利，它从般若生的那佛舍利也是一切智，就是佛的依止嘛佛的依止，所以可以供养。好，那念佛敬信佛，要信念佛的功德佛的无边功德都是依舍利而成就的。好，所以借着这个事项来表示佛好，那他把舍利当成是信念的对象，对不对？可是用这个事项，目的是启发，来增进佛弟子内心的意念。好，这是佛舍利。另外还有佛的遗迹这边有4大圣迹或者8大圣地。好，第3个佛的遗物，那有佛钵了有佛钵，好，也这个建这个高台来供养。好，那还有这个用花香、祭乐、衣服、饮食来供养。花香这个一般常常看到祭乐也可以供养，祭乐怎么供养？各位还记不记得我们第一天播放那个影片你看它是一个神的一个祭典，对不对？你看一群人在那个庙里面，有没有？又叫又跳，然后撒那个香粉，有没有？这个就有点像祭乐，就是在神的前面跳舞、欢乐庆祝。好，我们看小节的部分。好，这边说到对佛遗体、遗迹、遗物的敬信供养，好，它采用了民间祭祝天神的方式，所以那个祭祝天神的方式也拿来对佛的遗体、遗物、遗迹来供养。好，那这样的方式有点神的意思了不过部派里面还没有神的祈求神来保庇保佑的这个意义。好，这个是跟神教不一样，引用它的方式，但是意义不一样。好，接下来那有慢慢的倾向于这个理想的佛陀观。好，念佛不能只是事项的纪念还有念佛的功德。刚刚比较着重在事项，对不对？接下来要谈的它已经比较着重在意识上。刚刚是事项上，借事项来增进启发那个内心的意念。那这边已经有一点点跟上面不同，这边已经比较从意识上去念佛，那会发现佛它越来越崇高，越来越伟大。好，念佛的功德，佛教发展中佛的功德怎样？远远的超过佛弟子。好，那这边就有这个大众部，就是部派时代的一个争议了大天武士，大天武士是一个当时很重要的一个争论。那它主要的争论在于说，最简单的一个就是说，阿罗汉是不圆满的，佛才圆满。他这武士主要就是在指出阿罗汉有5种不圆满处好，那这5个我们不谈，最主要我们其中有一个，阿罗汉还有什么？阿罗汉没有烦恼，对不对？阿罗汉还有习气，对，还有习气。那佛呢？习气都已经断尽了。